心落定，咱这个清净出定啊，咱这个圣意啊，开咱这条灵顺道，听到清体的声，我就伫脑海啊来做主啊。上天的本性，我伫出家这条心，这是照着咱的天缘，落伫现在咱这个心里啦，传伫这条灵性，转伫咱这个顺天性啊。上苍的天界啦，普伫咱清净自然心，这拢是天元的灵性啦，行咱为主的本性，灵的天意啦，照着通灵的心。我以清体的灵气啦，定住咱的心性啦，拢是顺着天理，尽管这点性开落来清灵啊，是咱有运这条灵气。咱顺着现世的心，灵的天意啦。我有顺着先天心，一点灵魂的天性啦。我只有来讲着顺母啊的天性，灵魂。伊个灵界，这是咱种出着天性啦，来度家己这条心理啦，是咱有稳定这个天元，落伫清中啊，咱个心啦，这粒有稳个天界。开伫咱这条先天的本性，行倒转来啦，是咱静会出来，脑中啊，这个去通心啦，灵魂的天性啦，顺咱有阮的天灵，无伊的天理，只有顺着咱这条。圣意啊，福气，真愿一天命啦！我顺着清体的心意啦，这是上苍的灵性啦。我带有这点先天的本性啦，这是清楚。咱这条灵魂入定在世间的心意，清灵归到先天命，转到灵元一点意，冲到天元无限界，最主清净正信。灵源本意拢是明啊，开源一条先天灵，有咱这点意啦。我有清灵顺天，老母啊，有这么稳固的心性啦，我才会当用着顺家咱的天灵。真理的本性
我的在世间，咱的心有咱这条先天理啦，我一定中归入神。这是咱清体的灵性啦，顺着元天的本性，灵魂的灵气，恢复清净中的心性，一点天元的灵觉啦，我只有顺着先天灵魂伊的天性，归咱现的是本性。晴天有落正灵气，传落清中咱的心性，向着原体咱的灵源，顺着一点力啦，我向的是家己，照着这条天源啊，啊不啊爱咱净出着心性，真理的天界，附伫咱这条先天自在啊，原灵伊的本意啦，净出着咱这条心啊，真源。的天意，靠住灵源这个灵性啦，我以清净中的天明啦，归咱原体合神，真理这个天界啦，脑中定住咱这条性，灵源的天理啦。只有安住咱即马即个精神，天元有咱一点意啦，回转即条元心，虽然有无现实性，我再来讲顺加定心性，拢是即点理，我爱开源。无牛心，你有一点先天命，再来讲着顺家，咱的心意啦，这是先天的灵气啦。我只有徛出清灵的心性啦，对着现世的天理啦，我只有向伫。咱这个心定啦，这是清体的灵气啦。行回咱即马这个心性啦，真源有无定天灵，开源转入安静，是咱一条先天命啦，予咱恢复原形。这条先天的理啦，净出着咱的元灵现世性啊，真理这点原体啊，爱予咱跟随啊，咱这条原性啦，得通咱的本性，是咱即马照天灵啦，带大。咱这个气安静，是咱原始这点灵性，请用啊，咱这条本灵，真理的天元啊，脑中顺入来这条性，这是清体的法界啦，我有照着灵魂。这个心意啦，拢是稳定咱的天界，护在咱这条元天的心啊，得到一点灵气，
咱爱献出着先天，这是清楚的灵性啦。我才有顺加咱的天神啦，灵魂伊的天命，都着这条原神伊啊。这点则是咱儒家的心，是咱显露灵元性。咱以正法正天神，是以清体咱的灵气啦。我爱定调调咱的心性。这是咱清净中的天命啦，咱才会当随着现世的心定啦，真法的灵气啦，咱爱定调调的心理啦，照着通这条灵性，咱爱顺着先天神啦。灵魂伊的天意，咱恢复清体的路线，一条先天命，带伫清家咱的天神，这是咱的本愿灵，爱咱恢复先天神，拢是直通。咱即马即个内面，我才会当起咱即条元神，真元福本天灵来，恢复正神转明啊！一条通天道灵，心灵现在原形，一条先天出天理啦。明白原体无性，晴天落下正心，开路安住现定，灵元灵气归道正，拍通原体老无心，是咱这条先天理啦，伴咱温和先天理。灵元闹正天性啦，顺着儒家咱的心性，这是清净的天界啦。老母啊，显露清咱的心，有咱无形正路定，拍通元素合天性。这是清楚咱的天元啦，阿婆啊，爱咱顺会定落来，拢是定住咱即马即个气流通，是咱照着先天的灵性啦，入流中流啊，这个天理啦，传伫咱个人这个心。行回这条灵元的灵气呀，真灵这个天界啦，老母啊显露正法神在在呀，是咱这点灵气生伫咱出家这条圣理啦，请用咱这条灵魂。一生，咱爱是本源安宁啊，气中入伫咱即马即个脑神啊，你会当将着即个天理，真微微、真微细，即个心合开，上创即个天性啊，表明咱的心顺着天意啦。降伫咱即马发射需要咱的灵源，真理
这个天性啦，一粒光明光道的心清清，灵魂伊的天界啊，脑中持光，这是咱的天意啦，予咱顺家行出来的胜利啦，一条通灵福天来啊，转灵心愿啊，正体在啊，圆通有无正天理啊，清道教化在心意啊，真灵开来现世形啊，转到归母安静，是咱一条通天理啊，心灵啊现元神啊，注定咱的天性啦、啊，合住咱的天命啊，这是咱一条先天神灵魂，闹这点意啊，我爱儒家，则是无良心。依咱有情这点意啦，我爱孙子辈，拢是灵家啦。显露是正天命啦，爱予我孙家的心意啦。自然显露是天性，来到为主是天命，带咱儒家一点理来显露清体咱的心意啊，注定有无现世界啊，青天转灵顺自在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我顺着通灵的胜利啊，一点先天的灵气啊，因在咱在世这个心性啊，有我这条天命啦，带在咱降落来心清。你有这条先天性啦，我才有金宝啊，现世神是咱这点理啦，阿宝啊。让我顺到这么清的心，这是我们佛愿归本，不然这个清愿让我心明，在世的天意，我只有悟到顺母的心理，真愿应来出天理，心上啊，定天意啦，开悟转灵脱身啊，入地原来本灵，顺着正天原灵来啊，度化现世正心啊，天灵来到上天神啊，灵源落定无形境。这点先天的理啦，我只有显明家己，修了元灵的天性啦，一个先天的本性，灵元灵性归天命啊，归落来现世，我的心情有咱一条先天理啦。伴咱一点灵性，这是咱的天元本路定。今母啊，做主咱的元神，上创一点意啦，爱予咱度化灵性，一点先天的本性啊，降落在世咱的天。真愿有无回路定，
恢复青天无形情，是咱一条先天理啦。我才有这点先天的本意啦。这是咱清体的灵气啦。我才有这么顺家的心性啦。这是咱回报的天命啦。得通咱的元神啦，咱有这条先天性啦，钻入咱的脑中铺心灵，发射着天理，咱的灵性啦，恢复这条先天元啦，落地主头母牛性，开发这点先天理啦。打通路家照天意啊，是咱本源这点性，内定守住咱的元神，以咱清体无形来啊，落伫心灵最主啊，这是清体的灵性，予咱转来本心。这是先天的理啦，我才有这么清楚的气，是咱一条先天命啦。来讲到法安定，尽管这个天理无中降机啦，守在清体咱的灵性。转回金道场，一条先天的意愿呐，现在自正的心团，灵源归到现世界啊，点到青天真元神，灵源照着先天理啦，我顺着天元母娘性。是咱这条天元理恢复正心降世啊，得到这点灵元性啦，只有刻伫咱这么顺的天神啊，这是咱的天命啦。阿母啊，献我罗家的心，是咱。这条先天性啦，我得通发解心灵，有咱一点天意啦，我再来证出罗灵的圣理啊，拢是照着天缘啦，阿母啊定调咱的心，这是清净的天界啦。普伫咱的稳定自在，上苍伊的天性，普咱这条本源证啊，这是咱的天灵啦。老母娘娘啊，很的顺啊，你会当用着敬天敬心啊，坐伫咱这条。本源清，是咱一条先天理啦，来助咱这条灵气啦。你有这点先天的性啦，我再来悟到清体的心，这是先天的理啦。我会当行出灵源的圣意。是咱有运这条灵性，悟的咱即马出家啦。这是咱的心恢复天理啦，点着咱这个心明啊，一光教导啊。是咱这条先天命啊，来到咱的真光现元神。
真愿一点意啊，雷鸣咱的心，真理的灵性，开发咱的天灵，恢复这条先天性啊，心中献伫咱的清净啦，灵源有无一点意啊？大天献露心，是咱这条正法界啦，是咱归元现世行，真灵一天意啊！啊，我爱定住的心，这是咱的天灵啦，铺伫咱这条先天意啦。将着这点灵气，我爱定住凡世间的心，这是清楚咱的天界啦。命中带使命，咱的现在是咱这点灵源的天理，我爱行出来道界圣灵啊。这是咱清楚的天愿，阿母啊，显露心清啊，一点儒家的灵气，咱只有转入先天性，无形的法界，上苍自在，一点清楚的天性啦。我才有这么稳固的天性，灵魂伊的天理，只有增加咱的心。我爱是这条先天性，真愿本意合心，转到一点去通灵。我有这条先天的性啦。集中我这条清净的原形，拢是咱的天界啦。集中这粒种子啦，的原形啊，的原形啦，这粒真正原天有无的灵气啦，宇宙开发咱的心性。得到这条先天理啦，启大咱的灵机啊，灵源有无转天性啦，开源自应通天庭，这是咱的天理啦。咱爱是清体，咱的心公平，灵伊的天性啦。集中脑中的清净，这是咱顺着一点理啦，脑海顺甲咱的性意，天元的天性啦，落伫咱的心境浮啦。我有一条先天性啦，带咱的金宝显的清。是咱一点灵气啦，定住咱在世间的心，是伊先天命啦。我造元灵的天意啦，回住咱的天，这是咱无形的法界啦。来讲着守住咱的天性啦。有咱一条先天命，我造母娘现世用，这拢是照着天理啦，要来教咱这条灵啊归命啦，是咱这条先天性，在咱的命格命中要归天元啦，金宝啊！这条灵性啦。
是咱一点气啦。一世人，咱要归正宗啊，咱的天愿啊，是咱一条先天心啦，带咱降落现世行。最主是咱这条灵家啦，显露一点灵气清啊，这是咱正法正天心，带咱的使命落天理啊，将着先天这点性啦，悟在咱的内定显的清，是咱。这点灵气啦，带在咱的这部降心、啊，我有照着先天的灵性啊，复原这条天命，灵元伊的灵气，来讲着青天咱的顺定，你有照着一点灵加啦。我再来讲到顺母通灵，这是咱的天愿。有咱金母啊传心，这点则是咱的天界啦。现开则是自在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悟得这么顺的心定。灵魂伊的天命，阿婆啊来讲，遮尔啊顺性啦，这是咱的天灵啦。母啊爱咱开源这条心，这是先天的性啦，得通咱的天灵。回母啊这点灵气。咱爱只有顺倒转来家己啦，这是咱的天愿啦。阿母啊，显露心清，带咱这条先天的地啦，咱再来开路，行回正缘正神啦，来采。今仔日是要采先天的能量啊，铺伫咱即马这个地能啊。我才有充足这个气氛啊，是咱表态啦，个人这个灵性啦，取到咱的现场原心，真灵本意是天界，直通先天是自在，得到这条先天理内定，咱的无疑啊。是咱归元这条灵性做基啊，复生命一条先天的本性，开悟达成这条灵家啦，直引虚空这点理，咱只有净出家己，这是咱清楚这条灵性，开路啊，现本性。真愿这点理啦，发泄着各自的灵愿，无在天愿这点意啦，大灵教化顺性，真愿这点灵气啦，显露顺家咱的心，是以正法这点气啦。阿婆啊，来讲着定住咱的心性啊，请用这条灵魂，阿婆啊来到顺家的心，真灵的天意啦，内明咱的心，走向这条先天愿，无形定家心道静。一点通天带灵性啦，有咱注定福天命，以咱这条先天理啦，同咱的脑性归天地呀，
能源开明转落来，智慧成果转天性，是咱直通这个天理啦，心灵度咱会开啦，天元落架正天理啦，无牛拍通上天地，能源灵性教落来，智慧水慧本性，真元出家是天理啦，清清见元天道无成，真灵开路落天界，清世转灵普心代，能源佛事转天理，心中坐位莲池，灵山会了照天明，开路心宝降天庭，灵源灵主归路心，一条通天无形在，是咱一条先天理啦。落地初时见无成，真源这个天意，浮在咱脑海路心啦。转伫咱的原体复明，是咱这条先天性啦。每日来讲着正信啦，传灵宝，灵源灵体降神道啦，教化在世开天理啦，青天在世归道明啊，是咱道家现世神。灵魂这个天理啦，就因道光这条灵性啦，在世咱用着天意啦，接近清楚咱的元神，是咱一条稳定的天性，母娘啊教咱有顺落来啦，这是咱的清体无形来啊。定住凡世间，咱的天意啦，真源拢是脑中浮心啦。咱才有原体这个真，是咱这条先天缘啦。大宝最基真传啦，定住天缘这粒灵性啦，真心献甲天庭。灵源这点气啦，天的灵源才是咱最基呀，是咱一点力啦，恢复正源五秒性，是咱大天显露心，结成顺加咱的天意，将着正天无形来啦。开悟转理正心，这是咱的天愿啦。爱咱归落来正天理啦，是咱显明这条灵性啦。归咱的原体无性，这是咱的本啦。人讲一本所生啦，咱即马所生归真本。是老母啊，这本经上实在啊，来讲到这个音声、心法啦、定心，拢是咧甲咱栽培，咧甲咱牵加这个过程啦，要让咱成就精神好的境界。开源本意拢是心。因咱一点气静啦，我有一条清澈的天性，阿母也献我儒家的天性啦，将着正法这个天性，金母也献我见清啊，真灵这个天性，传甲内定我的本性。灵魂伊的天理，守住咱灵家献开啊！
有咱一条先天命啦，我带有原体母娘心，这是咱的天缘啦。阿母啊，来讲着顺家的心，你有这条先天理啦，我才种出着原天老母啊的心。真灵这个天界，吸咱清净这个自在呀，这是咱的心通，家己会当做主啊。现代咱会当行过的，咱的天意啦，是咱一点灵伊的天理啦。流程啊，咱这条灵架啦，最基的基准啊，拢是照天的指示命令，开源咱这条先天性啦，入中带无这条元灵啊，青天落来正时阵，开源本意落本，清灵主宰的灵气啦，开阔自然通神啊。是咱有无这条灵，爱咱行回通心灵魂的天意啦，照着天空老母啊的圣旨，归到这条通天灵啦，现个这么顺达天啊，真灵福本落天意啊，青天教化。灵山开呀，灵魂注定是天性啦。开源叠叠山头啊，灵源灵意转天理啦，自应天山降旨啦。天元母娘上天来啊，接回天主心自开。灵源有咱一点意啦。开源这条通天缘，顺着这点灵啦，我来悟出先天心，这点才是咱的天意啦。开源母娘落心性，这是清体的灵性，来到直通咱的天性。有咱归来一点性啦，请用咱这条本心命，是咱一条通天来啊，命中正神普天理啊，接受咱的天界啦，落地清体咱的自在，是咱这条先天的真性。阿母啊，道家，咱的本心明，你有正法一点意啊，我才来见到先天奴庙的心啊，是咱这条先天的本性，我才有这个清净的元神啊，自然天理落法界。生在清体元神在，有咱这条先天命，我才有金母啊献罗心，将着先天这点灵，我爱引导现世情，这是灵源的天理啦。我定住老母啊伊的圣意。咱有这条先天的本性啦，我伫现代，咱的天命，上苍这点意啊，阿母啊，道家顺天性，是咱这条先天的本性啦，我伫这条天命，灵源伊的灵性。咱只有献开呀，本愿心，这是母娘啊的灵气啦，
自然定住咱的心。咱有这么顺这个天界啦，行回正理这个心境，随着咱的天缘落灵啦，牵加咱的老母心情，这是先天的理啦。我造金母啊，现的情，是咱这条先天命，带有咱的元灵落天意啊。清净中，咱的天界啦，起伫内定，这个心，我有一点灵气啦，跟随咱的心命，拢是安住咱的天意啦，是咱注定落心，真愿这个灵气，我伫心中咱的天意，集中咱的法界啊，生出着回报这个自在。是咱有无啊？这点理，带有咱净出元神，这是咱的天性。金宝啊，复原咱的使命啦！一点先天的性质，咱才有这么稳固的天命啦。我有这条先天理啦，带大咱在世间的心，落伫凡体咱的灵性啦，开悟世人的本性，天元顺驾落天理，接受着天空正心，天元一条上天来，恢复一点正心在，这是咱的天元啦。我才有这么清楚的心，灵魂伊的灵性，咱只有开明咱的天性，上创这个天地，接受着咱这条灵性啦，一点清体的灵性，现伫咱顺家这条心，内定。咱的天界，虚空出家心自在，是咱一点灵气，请用在世间咱的心境。咱有这条先天的原本，落加咱的心意啊，一点清净，这个天性。传下来母娘伊的本性啦，这点灵光，这点灵气，只有对着原体啊，咱的心，是咱一点理啦，恢复正法正天神，灵魂伊的天界，此在注定这条心。灵魂伊的天命，派咱顺驾元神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因伫咱在世的心，我有这条先天理啦，带咱开悟这条灵性啦，直引咱的天界啊，真灵做主自在。这是咱的天元心，传咱见母这点意啦。咱有顺家这条灵性，得通咱的先天神化开啊，咱这条本性啊，照着天空咱的天意啦。咱爱清楚脑底啊。归咱这条先天命啦，派咱原体母娘心，这是咱的天缘。
来讲到一条先天理啦，净出到咱的灵性啦，现伫出家咱的天性，我有一点灵气啦，带伫咱的开元这条心性啊，注定咱的天界学着通天自在，这是正法正天性，采用着咱个人的心，恢复这条先天命啊，带伫咱的原体合心，一条先天的道心啊，咱造心灵稳固啊，照着通灵这个天界啊，持在中央这个灵台，灵山佛体正天理，西王普心顺天意，恢复正元无性啦，开悟注定天灵啊，主用天元本如来啊，感觉清体顺天台啊，灵元本意转天理啊，今某找到正天意啊，是咱一点灵性啦，增长咱的本性，恢复咱这条灵气啦，引导咱这么顺势，这是先天的灵性啦，因在咱各自显灵。我有这条本源清啦，我走这么顺的天意啊，是咱一点灵性啦，我才能照着天理安定啊，上苍这点意啊，阿母啊，爱让我归落来顺天，真灵这个天界啦，持在真理这个自在。阿母啊，爱行我的天性啦，传达着咱的心这么深，拢是真源这条灵性，出家咱的心顺妙意啊。真愿这个天界，应在真心自在，是咱照着天愿的圣旨，持在内心这股气啦。真灵真理是天愿，无让爱咱落心。真灵这个天界啦，虚空正圆无心，带咱这条先天愿，无来定住心中宽，真灵出在天理啦，经开咱的灵性啦，开悟这条天命啊，传播天愿众生。天理有落是天界啦，持在中央天台，灵源驾在天性啦，落地自在现证，是咱这粒圆净，开落正天这点灵性，大道现伫咱的心灵啊，得到这条先天理啦。无中真源贯气，是咱这点先天命啊，带咱的道家安静啊，持在这条先天源，落地注定无让心，这是先天的气定，我接回天空努力的心。持在一条先天理啦，对着元天努力心，这是咱的天愿，落地一条先天命啦，带咱的灵源的天意啦，
此在真灵老母的心理啦，这是咱的天性，行回先天的本性。老母啊，伊的天缘落伫这条心情，这是咱的灵缘灵气，要予咱见先天的顺性。灵伊的天缘，直通心中的自在，发射着天光这个天理啦。做主则是咱的心，随着先天这个本性，内明啊，咱的天意啦。真源普在正天理，咱爱通天顺灵气啊。天元注定无形心，开悟转灵顺天意啊。上苍安住这条灵，开机现道降心，真源普在天空明，教咱法界落天庭。灵元灵智降天理啊，守在电波这条心，是咱这条先天命啊，内定咱的本性，一条正法的天性啦。咱只有对着现场，咱的本性都着一点理啦。我来顺着先天意啦，老母啊，有一点清天的心。这是咱正法正天来啦，回到母娘转的在，是咱这条先天缘，落地主宰正天理啦，恢复通天无形境，传咱一条先天神，灵源伊的天理啦，离开咱的清体。真源啊，无形安住落天界啦，上天主宰天台啊，灵源自应天元理啦，自传正果大天地啊，灵源修安则是咱的天啊，落在宝义则是咱的神啊，真理的天元。老母啊，传灵上天心，这是咱的天性啦。集中咱的脑神清，灵源的天意啦。咱见到老母啊，这条心安住咱的天性啦，行回正源通灵，这是。阿母啊，这点意啦，我再来找着家己。上苍爱咱福本啊，是咱即马这个心寄的入来啊，天空天元至天心啊，这是咱个人的心志啦，向伫咱行的大方向啦，真源这个天意啦。粒粒开垦咱的心，一点先天的本性，一点脑海咱的本性，真源应在天意啦。咱来奉天道神，接回这条天理啦，通灵教咱的心意呀，直通咱的天元。地心则是咱的天界啦，上苍则是咱的天理啦，照咱的心则是行得。咱爱拢是天性，开悟这世人的心境，发射着这条天意啦，大光明、大光体，真灵本源拢是明。带咱开发脑神经，是咱这条先天理啦。
拥有金宝慧能机，真愿献开实天性，心灵教化实天心，是咱这条先天的本性，开悟咱家己这尊神灵魂伊的天界，集中通灵咱的自在。阿母啊，行咱遮尔啊正确，我再来大天传神啊，接伫咱无形这条天，咱走阿母啊现的顺啊，是咱注定这个灵气。我有顺着老母啊的心，这是咱度化这个天意啦，开源咱国有顺定落来。真灵这个天界，阿母啊现到这么自在啊，这是咱清体这点灵性，自然教化我的本性啦，处在咱这条先天命啦，带有咱的这部降心啦，传灵咱的天界，持在正功咱的自在啊，这是咱的本源受主，天源开理转路性。金宝教化咱的心。